送出道二十年新生，鼓励粉丝追梦，搭配烟火释放，氛围动人。追着林俊杰暌违三年在台开唱，带来满满惊喜。串在一起，首度找来告五人同台演出。嘴嘴说注意他们的音乐很久了，笑说曾想加入五月天，可惜满了。告五人则回我们的名字也有五，但只有三个人还有名额。让嘴嘴喊那跟师妹 Patty 一起刚好满五人。隔天这位大咖也来了。好友周杰伦突然现身，两位天王双 J 合体，让演唱会嗨到最高点。我上来感受一下，因为过几天呢，这个要办演唱会，要换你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所以我现在来感受一下这个气氛，热身一下，是不是？哎，重点是，这个你的歌迷朋友知道我的歌曲吗？知道啦，谁会不知道你的歌？是不是？可以试一下吗 ？Try 一下，试一下吧。快试用双。两人接着合唱，说好不哭，还说下次找阿信合作。台下再度嗨翻。这次林俊杰在桃园举办首场户外演唱会，一连两天飙唱41首歌，首首经典唤起粉丝回忆，度过难忘周末夜。TVBS 的新闻上面，郑宏婷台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